前交早，欢迎收看今日8月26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咱来关心有非洲猪这病毒的猪肉片已经入侵咱台湾。农委会昨暗公布上新的检验结果，主委陈吉中时表示，警政署去清查咱全台湾5300外所在，有摕到54件猪肉片来路不明的这肉片摕去化验，有验出4件有病毒，阳性率是不加悬。陈吉中是强调讲，即马病毒已经来到咱的门口埕，从今日开始到9月底是关键期，一定要收掉全台湾的市场，守护上后尾一条红线。非洲猪这猪肉制品入侵台湾，农委会25暗公布上新的检验结果。主委陈吉中讲，警政署总共清查全台湾5321个所在，摕到54件猪肉制品送验，其中4件是阳性。分别伫咧市都的3区：彰化、台南、甲高雄。54件里面有4件阳性，那40件阴性，8件现在是在检验，还在，因为是刚送到相关的这个检验单位，2件在复验，就是初步是阳性，第2次还要再验。那所以各位看一下这个阳性的这个比例之高，就在我们的市场，就在我们家的门口。全国的饲猪场大约有6400场，总共饲547万只猪。农委会自即晚开始全面启动防疫升级措施，不时会稽查饲猪场，并且加强移工加新移民的宣导，禁止买别个国家违法的肉片，严格禁止违法使用喷饲猪。若违法，第一遍罚3万，国部改善就罚20万。民众的检举奖金上悬有120万，因为监护期20天。所以，自即马到9月底是上关键的时阵。最关键的期间，就是因为假设它有一个病毒的一个潜伏期，假设来到9月底完全都没有发病的话，那我们可能就是保住了，我们这可能就是安全的。全台湾目前并无查到猪发病。伫过去，台湾其实是伫咧海漂猪的身躯顶验到非洲猪瘟，即马病毒是已经提到咱厝门口。若是喷内面有活的病毒，搁送去饲猪场互猪食，饲猪场的最后一道防线就被攻破。农委会无排除要求全国的饲猪户暂停饲喷1个月。记者综合报道。有非洲猪这病毒的猪肉片已经入来咱台湾，地方政府最近拢在加强稽查。昨昏伫台南的码头，嘛有查到月饼内底的猪肉啊有非洲猪这病毒。当事人是表示讲，伊这月饼是对网络买的，所以检调即马当地追查源头。接到线报来到码头这个民家，塑胶袋除了酱料包，还有3个月饼。台南警方加动保处卫生局的人员唔敢大意，赶紧送验，结果验出月饼的非洲猪瘟病毒是阳性。当事人讲是用网络向代购公司购买。他的说辞是他的夫人想要吃越南的月饼，所以就去网站上订购，居然就可以长驱直入。我再讲一遍，长驱直入寄到台湾来，然后他们再由那个台湾的发货中心寄给他们，这是非常危险。内底有非洲猪瘟的越南月饼直接入来到台湾，互台南市长黄伟铁非常的生气，讲真可恶，要继续追查规个流向。检方是讲初步调查无留入市面上，不过对着越南非洲猪瘟制品冲破边境防线流入台湾市面，恐惊有扩大可能。25全国县市，包括着桃园、台中、云林、甲高雄这些所在，拢在一处大规模稽查可疑产品。在本辖小港区一处越南杂货店，发现贩卖简体中文标示包装的猪肉月饼，及在冰箱展售无标示产地来源之荷叶猪肉卷。除了持续追查以外，农委会也宣布要严格管控喷的流向。即马开始放伫户外喷桶，拢爱提走，并拍算提供检举的奖金，互民众检举非法用喷饲猪的人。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自本土疫情爆发到今，经过108天，伫昨昏，咱国内总算是无出现本土病例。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无病例，大家确实是真欢喜。也毋过要完全无病例清零，恐惊阁要拍拼一段时间。伊嘛强调讲，大家爱继续坚持，继续拍拼，总有一天咱会达到清零的目标。过108天，国内新冠疫情搁再传出好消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25本土零确诊，不过也新增加一个境外移入加一个死亡的个案。
有一个0，当然我想大家都是高兴的了哈。不过这并没有办法代表说已经清零哈，这还是有一段距离。那这2个礼拜是我们的观察期。随想为着严防Delta病毒入侵，指挥中心对着边境拢加强了管制，同时对192名境外移入阳性的个案进行基因定序，有87%是Delta变种的病毒，139名72%是无症状甲症状前的个案，34人捌注射过疫苗，凸显Delta病毒惊人的传播，也有伊突破性感染的能力。Delta 在国外非常的盛行哈，那台湾曾经有这样的一个案例在社区，那总共发病的有17例，那经过这个时间，应该把这个社区的一个传染应该把它控制住了。那其他社区有没有？当然不敢说完全没有可能，但可能性很低。参考国外的一个经验，一旦 Delta 它入侵，它的传播的力量是非常的大。那很快都变成主流株，就群聚的案例，我们都有做这个基因的定序，那到目前还没有看到。另外，国外有专家来提出，未来可能会出现更加强的病毒变做 COVID-22。不过，专家小组调集人张尚存认为，病毒本来就继续来突变，造成传播的改变。S 蛋白并没有什么融合不融合的问题啦，那只是它就是会持续的突变嘛。那突变出某几个重要的部位的突变，当然有可能会发生它的这个致病力的改变或者传播力的改变，那当然就会有可能有新的所谓的这样的突破性的一个突变。就伫国内本土零确诊的同时，外界也关心国内也有边境的管制是毋是机会搁再放松开放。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这2礼拜会甲国内疫情掌握好、掌握牢。对着边境的管制，徛伫领导的角度，会以个案也有专案来办理。另外，跨国伴侣等会经由外管以事实认定来台湾的必要性，入境也一定要严守防疫的规定。记者综合报道。要讲这疫情，定着爱去预防车，咱国产的高端预防车从23开始注射。目前有传出4个人注射了后身体无爽快死亡的案例，伫桃园甲家人拢有，拢是40通岁人。高端疫苗23开始自桃园产业的作家了后，自5早起，佫传出食品工厂一名44岁查甫人伫工作时雄昏迷倒地，虽然送医抢救有缘不治。23家主高端疫苗，警方要报请检察官上验调查死因。也就昨天也在家里做休息，所以他今天仍是第1天的回来工厂上班。那他有糖尿病史，有体重约120到130公斤啊。那现场也做这个电击4次。指挥中心表示，桃园这查甫人快筛甲 PCR 拢是阴性，死因会搁调查。目前自高端疫苗了后，不良事件通报死亡已经有4例。除了桃园这2例，还有新北市39岁有食毒品的查甫人。另外一名家人40多岁女性，自4早起自高端疫苗了后，下晡出现骹手麻痹、胸腔杂杂到大急诊，伫诊疗过程中常常倒入去，发现有主动的剥离的现象。而且剥离范围非常的大，一直延伸到心脏的主动脉跟心脏相接的地方，后续还是会再加上司法相应的一些结果来做最后的判定。中法官25开始连续4天开始做高端疫苗，虽然传出有资料后死亡案例，不过无影响做意愿。花旦乡卫生所在去做12人是效率100%，有1人拢来。不会影响。不要去担心，不要多想就好了。对台湾的疫苗有信心。指挥中心也宣布，8月23到29做第1期高端疫苗民众，按算伫9月27做第2期。然后出国较关键的人，伫做第1期满18天了后，就爱做，应提供证明，请地方政府卫生局指定合约医疗院所看情形，应先做疫苗。记者综合报道。嘛是预防车，这是民间买1500万吨预防车，关乎咱政府。头一批辉瑞 BNT 的预防车，即马讲上紧伫8月底后礼拜会送到位。也毋过嘛，风声讲这预防车顶头的大纸会打中国的伏必泰在字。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防疫抗大升，所以也是进口。那头一批购回数量大约有150万吨至200万吨。
国前即礼拜开始做高端疫苗，各界嘛关心 BNT 疫苗什么时阵会当来台湾咧？团结鸿海甲永年基金会台积电以及资制所购买关键的1500万剂，伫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前往欧洲争取，头一批疫苗上紧8月底来台湾，数量可能是150万至200万剂中间。对于疫苗进一步的内容，尊重指挥中心的说明。郭台铭先生也表示，如何让疫苗更快、更多、安全的运抵台湾，是全民所愿。在多方对于大众有益的考量下，这次并没有受到太多政治力的干扰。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也讲，无法度掌握头一批 BNT 疫苗到台湾的时间。另外，陈时中证实这批疫苗标头会有复必泰字样。在标签里面，它大概有相关的一些中文的字跟复必泰的字样。那不过我们经过审慎的考虑，在这段时间，是防疫是我们唯一的考量，所以进来之后还是要经过食药署的检验封签，那确实有达到我们的要求，那才会开放来使用。因为辉瑞 BNT 疫苗已经有得到美国的药证，代理商会当引进台湾。目前国内也已经有保瑞药业表达有意代理，各界也关心过去要争取引进 BNT 的台湾东洋公司是不是原来有意愿的？也不是不可能，最主要问题是要看现在拥有代理权人是不是有意愿嘛？如果没有意愿，这个根本就没什么好谈就算有意愿呢，那要看我们自己觉得这个合作是不是基于一种双方互惠、长期互惠。林全表示，目前代理权是伫中国上海复星医药手头，台湾的药商想要引进，都要甲复星来协谈，这是必然的商业程序。复星原来有可能有家己的规划，商业谈判爱有各方面的考量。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太平洋高压增强，各地拢是好天烧热的天气。过到了后会落西北风，咱做伙看温度。今日是透东南风，伫这方面的东南部、恒春半岛，规天不时拢有局部短暂阵雨，也是雷公雨。其他所在爱细至西北风。今日各地高温大约是33度至35度，有5个县市会到高温的灯号，包括大台北、桃园、花莲、台东，高温拢有机会会升到36度以上。这款烧热的天气会延续到后礼拜。明仔载开始，水汽会减少，过到了后，落西北雨的所在嘛会较少啊。无落雨就较偶有热，而且紫外线的级数嘛达到红色过量的级数，所以乡亲爱记得加啉水，唔通着沙。高雄桃园山区的明北溪路桥，互大水冲断去。经过17天的抢修起便桥，即马已经开放2个时段，会当互当地民众方便出入。在小可天光啊，就一支车伫等。高雄的桃园区明北溪路桥，互冲派伫超过2礼拜。公路单位在出现土石流的河道抢修便道，经过17天再起开放通车。去帮忙家人的农作物啊，对吧？赶快采一采，然后赶快离开啊，比较方便了，要不然你还要绕台东太远了。昨天就睡不着了，因为很开心又出去拿药了，对。有人半暝4点就出发了，公路单位伫通车进行祭拜祈求平安，也希望失去联络的桃园区代表谢怡珍紧回来。即阵先开放3天的双向通行，每天7点到8点，顶到12点到1点2个时段，也提醒民众莫乱骑喇叭，以免时间050时土石流的警示声。送批的人也趁通车赶紧来送批。在现行部分，没有办法说很笔直，那在这个重坡部分也没有办法像。在平地这样这么顺畅，这几天信都是因为路断掉之后，我们都留在邮局。对，然后现在路通了，我们就马上要上来清理。农民是甲时间伫比赛，抢修这山野，也有青菜这即阵大出的青菜水果要运落山。农民讲，以金峰的山野来讲，假使拢伤熟啊，卖相无好，敢若剩3-4成的量用采收，甲往年比较，会了超过6成。他们农民最苦了。你可以再上去那个芒果园看看，一大堆在地下，地上都一大堆。差不多1个礼拜的话，就可能就会烂掉了。而且最近刚好雨水很大嘛，所以这个芒果很容易损坏。没有路啊，也不能买农药啦、肥料那些都买不到了，而那个收成就很少，就一点点了。有农民反映，便道上外开放到下晡1点，想要找工人到3天来采收，因为时间伤短，互拒绝。不过为着安全，公路单位也是先开放2个时段，后续看这情况再过来调整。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中国时报》。教育部进前是宣布讲，9月份学校开学了后的防疫指引，
家长是规定全部拢袂使入去学校。不过9月份开学了后，有一寡婴儿的细汉囡仔要去读国校啊。这家长即马是真烦恼囡仔，头一天看无爸母会紧张会哭。台北市政府是表示讲，因会提出3大配套，嘛会加派一寡人、一寡卡手来引导学生。来关心联合报，台湾嘅大机风电机起的速度进度上慢啊。根据经济部的统计，按算讲，资本今年底应该要完成8个风场，不过即马敢若起好1个风场尔。其他有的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有的是因为气候的关系，进度拢有是前着，直直申请延期。来关心自由时报。财政部是宣布讲，今年下半年统一发票每一期会加开10万组，分段发票着一张会当着800块的奖，每一期的分段发票着奖的金额，安尼计总就会达到6亿4200万。来关心政府打算要刺激消费，要分进行5倍券。中央银行总裁杨金龙是表示，纸票会有1500加200这3款。伊嘛有讲，若准备印100块的，安尼数量会变真侪张。另外，敢会当搁找钱，即马也家己讨论。若金门家己讲，伊嘛会分5000块的纾困金，嘉义市嘛讲，伊家己会加分2000块。进行5倍券一定10月初上路，行政院渴望伫26行政院会后对外说明。不过，伫这进前，央行总裁杨金龙25伫立法院财委会考察央行的时阵讲，5倍券上细张的是200块，佮讲若做印100块的物件会真侪张，这甲民众的期待敢若无共。200块比较不好找，因为我们都小额的，一半现金，一半券，50、20、100嘛。根据了解，价值5000块的5倍券纸本券一套，拢总10张，包括1000块3张、500块2张、200块5张。相关的细节，像讲电商白名单，抑个是毋是会当找钱，拢也有待讨论。也因为5倍券顶有是现金，会比较3倍券由消防员协助包装。经济部派员伫边监督，当时经济部是讲前往加价的同仁拢有经过意愿调查，尊重个人的意愿。到目前为止还是零确诊，我们希望他做好防护的措施。包括已经打过疫苗或是做 PCR， 或是做快筛，那这是我们希望要严格的要求，以免造成一个破口。行政院积极规划5倍券，像伫中央公布进前，部分县市首长决定加度普发现金，嘉义市要发予市民现金，每人2000块。每一人普发现金2000元，所需的经费大约是5亿多，我们会在9月中的临时会提出追加预算案。每一位乡亲普发5000元的纾困金。那在振兴阶段，我们每一位乡亲直接发放3000元的振兴券。金门要伫8月底先将第一波纾困金直接汇入3.3万个符合资格的民众账户，其中的民众会当伫9月用纸本、邮件还是线顶3种方式申请。目前宣布加度普发的县市中，金门上侪5000，嘉义2000，澎湖县是每人发1000块的振兴消费礼金。希望疫情过了后，通烧落地方的经济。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2亿例，死亡人数是超过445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6个病例，目前咱台湾计共15939例。中国的病例有94000多例，香港超过12000例，日本是超过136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3800万例，印度是超过3200万例，巴西超过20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665万例，伫法国是超过670万例。来关心美国的交生公司是表示讲，经过因的临床试验，做一档交生预防药了后，若准阁加注第2档，安尼体内抗体会提悬9倍。若拉丁美洲的古巴，即马是全世界疫情第3严重的所在。因当咧针对囡仔进行注第3档预防药的临床试验，目前实验已经进入最后的阶段。医护人员甲囡仔注新冠疫苗，古巴伫即礼拜对350位3岁到18岁囡仔甲青少年做第3剂预防针，做一项临床试验，了解对家剂对身体的影响。我们
quiero vacunar en este ensayo para ayudar a que mis amigos de la comunidad, del inglés y de mi escuela se puedan vacunar para que no les dé coronavirus. Hicimos todo un conversatorio familiar, ¿no? Y un poco hasta que ella también entendiera y diera su consentimiento, ¿no? Y nada, ella muy emocionada, incluso se siente un poco hasta que importante de。古巴自今年1月开始停止实体上课，到8月初，古巴已经有95000几未成年人感染新冠病毒，并且造成7个人死亡。古巴是唯一有国产疫苗的拉丁美洲国家。目前，古巴有312万人做过第3剂有放射，占总人口2.7%。Para una protección a los niños para evitar que lleguen a formas graves de la enfermedad, a secuelas después que puedan atentar con la calidad de vida de estos niños y sobre todo la muerte, evitar la muerte es algo muy importante como para nosotros como científicos. Ya hemos probado que es segura. 中国已經宣布3歲到17歲的民眾會當自國產的科興疫苗，不過還未確定當時開始。以色列伫咧7月底批准5歲到11歲囡仔會當自疫苗。美國嘅緊急使用條款是即個人開放12到15歲青少年，那12歲以下要醫生登記。另外，美國招商公司如果引述臨床試驗嘅結果講，做1劑式嘅招商疫苗嘅民眾，若是伫咧6個月到8個月了，佮追加第2劑，體內抗體會當提懸9倍。招商講，這項資料是來自美國甲澳洲所進行嘅2項第2階段研究，總共有2000人接受測試。公司新聞田偉林、張建光編輯。那西方的國家是呼籲塔利班8月底了後，嘛是愛互想要撤離的人員會當安全撤離。不過塔利班的態度大真硬，講8月底到期就是到期，照片照行絕對袂延長。而且嘛警告美國，講唔好閣煽動阿富汗的人民來反抗。數千名希望撤離的阿富汗人繼續在喀布爾機場排隊等待，和士兵查看旅行證件符合 SIV 特殊移民簽證計劃的人才能入去。塔利班日時要求美國遵守30日最後期限撤出，也封鎖通往機場的道路，無允許阿富汗人離境。發言人穆賈希德表示，外國公民應繼續去機場，不過阿富汗人應該回去，保證因未受到新政府保護，也警告美國唔通帶走阿富汗所培養的藝術鋼琴手等專業人士。کسان یا قراردادیان چې بهرنوي پر اړه لري هغه وباسي نور د افغانانو ایستلو موږ اجازه نه ورکوو د سره خوښ هم نه یو او له هغه نه یې خواته موږ دوی ته اجازه نه ورکوو په هیواد کې بیا به موږ جلا موقف نیسو ان شاء الله。美軍甲聯軍加速行動，只是為喀布爾機場撤離創紀錄16000人。過去10天總共撤走將近6萬人。7大工業國領袖指示召開阿富汗問題緊急視訊會議，宣英德法等盟邦攏想要說服拜登延長撤軍期限。拜登議員堅持，只要塔利班無破壞正在進行的作業甲機場進出，就會如期在30日完成撤離。強調每一項行動攏是為部隊帶來另外風險，不過也是準備應變方案。華盛頓郵報報道，美國中情局長伯恩斯前一天已經在喀布爾甲塔利班創辦人之一的巴拉達爾會面，參詳撤離期限相關問題。G7聯合聲明也表示對阿富汗人民的人道主義承諾，佢要求塔利班保證月底期限了後，撤離人員的安全，切斷甲恐怖組織的關係，建立多元包容的政府。We have also received credible reports of serious violation of international humanitarian law and human rights abuses taking place in many areas under effective Taliban control. They include, among others, summary executions of civilians and all the combat members of the Afghan National Security Forces. Restrictions on the right of women, including the right to move around freely and girls' right to attend school. Recruitment of child soldiers and repression of peaceful protests. 全塔利班表示，依照以色列教義保障女權，不過喀布爾嘅女性公告海報已經破壞面容，有結束學校，開始收掉女學生資料，保護因家家屬。未來情形發展依然無樂觀。公司新聞是會長朋友。今日國際上一個什麼大代誌？該用清單做回來看世界。阿富汗嘅境內目前一個1500個美國人。美國國務卿布林肯是表示，撤離嘅行動無限時間，一定係讓美國人攏安全撤離。來關心美國紐約嘅新州長破除就任，隨該古莫政府統計新型冠狀病毒死亡案例算法甲數字，改變算法了後，讓死亡人數一拳頭增加12000人。來關心日本即馬疫情是真熱烈，
又搁表出讲有一寡对莫德纳预防下的，在预防下有这个有关呐去污染着，所以有160万档莫德纳预防下未使使用，爱报销。为特别鼓励民众生囝，台北市政府拍算要提悬生第3胎以上的补助，对本地2万块增加到2万5，而且嘛放亮户口的限制，户口设置300家人，而且10个月以上的，伫今年9月份过出世的囡仔，嘛会当申请补助，而且同志的家长收养伴侣的囡仔，嘛通领生育奖励金。为抢救少子化危机，台北市政府定限放零生育奖励金第3梯各增加5000块，为原本的2万块提悬做2万5，减轻饲3囡仔以上家庭负担。原本爱实习1年才会领到，即马减少做10个月。那只有一点点钱，那个生第3胎没有诱因，诱因很小啦。之前是申请不太方便，有点麻烦。对，我觉得放宽一些规定会比较好。对对。考虑到800支共同生活款，未来只要伫800支连续实习满10个月，伫今年9月7日了后出世的囡仔，就应申请生育奖励金。那主要是考量到就是我们一般怀孕大概就是10个月为周期嘛，所以我们希望就是把那个时间往下来修正成10个月。有部分的这个新生儿的妈妈她因为迁户口的关系，所以变成她没有办法领到这个2万块的生育奖励金，所以我们这次的修正也把这个在北基这个共同生活圈的设计时间有没有合并计算进去？2019年5月24日，台湾同性婚姻法制法正式上路，依照司法院释字第748号解释施行法，同志家长应透过继亲收养证书收养配偶的亲生子女，未来应请领生育奖励金。记者综合报道。那台北市中山区有一间公立的幼稚园，互家长指控讲内底老师会处罚囡仔，而且行为失控。虽然幼稚园是表示讲这拢是误会，也毋过家长对调查的规定是真不满。目前台北市的教育局是表示，这个案件已经送去社会局调查，做出裁罚。几名家长伫记者会控诉台北市一间公立幼儿园老师管教失当。突然对他说。我没事叫你把鞋子穿好，你为什么不穿好？然后呢，就用手把他拽过来，溜滑梯旁用衣物去戳小朋友的屁股，甚至叫小朋友把这个衣物脱掉之后，那以衣物戳入小朋友的生殖器跟肛门。家长指控老师离谱的行为，嘛有人提出囡仔放了溜皮的相片，讲足侪届看到老师拍骂囡仔，而且第一时间向幼儿园反映，嘛无调查通报，要求看监视器，嘛互对方拒绝。幼儿园对这的指控无愿意加讲。这个部分我们本来之前就是一直在做沟通啊，并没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啊。目前我只能跟大家说，我们就是进入侦查中。家长这期事发了后，来问囡仔的调查委员问题无适当，地点搁选伫学校，嘛互囡仔惊吓。斗阵开记者会，民间团体是要求未来应该会甲教保员纳入幼儿教育甲照顾法，管教失当就要受处罚。家长嘛通照性平法了解调查结果。台北市教育局是表示，这个案件已经送社会局来采取，嘛提供家长救济管道。记者陈阿文刘水台北报道。第五风上头来关心18国家公园内底有一间全台湾上悬的土地公庙，也毋过伫今年5月份玉山发生火烧山，管理处嘛惊讲民众去山顶拜拜、烧香点火烧金会造成火灾，所以伫今年7月份的时，就甲这尊土地公请落山，也毋过这款做法引起争议。真管的雪山是全台湾第2高好名的五角之一，其中雪山下面的翠池3520公尺悬，故讲为一座台湾上悬的土地公庙，甲翠池下面黄金灵线并列做翠池的山景，是山友因共同的回忆。这座土地公庙是早年救国团的登山队所设置的，后来民国81年18国家公园管理处成立，才开始来管制山林。不过因为爬山的民众定伫遮烧香拜拜，加上今年5月玉山大火，山管处决定替土地公来搬厝。山期迁的期间，那我们就跟东势林管处来协商，那把这座土地公，然后请下山，目前是安置在供奉在那个八千山森林邮局的。
土地公落山伫山友界引发不少讨论，有资深的登山的领队认为，国家公园本来就毋是典型宗教信仰的所在，为了规划珍贵的森林，一次搬迁庙寺。没有必要在那个翠水那么高的地方设一个让人家可以祭拜的庙宇，因为一般人会去到那边就是想爬山而已嘛，所以这个有没有庙，对一个去那边的人应该也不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工作人员甲土地公庙移除了后，伫原来所在放着有平安里因为绑爱岩礁，气候艺术依然存在。消管处提醒，国家公园禁止起火加设置祭祀设施，违者依照国家公园法处上悬大票3000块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热人是树枝啊收成的季节，台南的东山大家小少联络感情，斗阵用饮油控破报纸，要找转来古早味。树枝啊，有人讲破报纸，用饮油控过，咸甜啊咸甜，好配饭也好煮食，是逐年热人拢食会到的古早味。毋过要控树枝啊，是不止啊够工，通常拢是厝边头尾东西啊少少的做伙来做。印油泡泡剂它是一道工序很麻烦的料理，印油加嫩姜，然后印咸啊、冰糖、印瓜，然后去煮沸它，然后等凉了之后，再和那个泡泡剂结合在一起，等它冷却到可以装罐，也到它小大概10个小时左右了。树枝啊控好，也阁分2种方式来保存。有的人爱一粒一粒的，要煮较方便；也有人介意甲订做一丸一丸，就会当规地放入去盘内底配饭食。我拢做迄个粒仔，啊，就加黏黏的啊，啊，就咧订年控安尼啊，控好就来焗起迄个卡汤啊，用盐水甲高互结啊。无因规工做出来树枝啊，毋若是居民之间分享，在地农产品团体也会牵去网络卖。除了增加收入，嘛希望树枝啊这款古早味会当继续流传落去。记者综合报道。时代在进步，高科技毋但会当应用伫生活当中，嘛通用伫农业生产。伫台南学校就有一个青农少年家，叫做赖建良，伊用智慧系统咧种果子，自动控制压水量，也有落肥的时间，互种出来的果子品质会当达到上好。种果子也会使真科技化。这位台南青年赖建良，将智慧系统结合雨量的预测，自动判断压水的量甲时间。若是水量上高，阁会当自动排水，栽培作物是真有效率。包含数据的收集，然后呢，我可以节省比较多的工。对，我觉得这样子可以去让我们去更了解植物。我现在对植物它做了哪些，而不是盲目的去做。对，包含我的肥料的控管，我肥料的合理性，其实我就可以很合理的去做的这些有数据的收集。这套智慧系统真厉害，互农民只要操作系统就会使种好果子，省资源又个省工。不过，这也是一项投资的成本。像现在爱站的农民，其实会愿意投资那么多的，其实也不多啦。因为每一套系统其实都是还蛮贵的。我们也很感谢行政院农委会，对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补助，因为它补助还蛮不错的，它补助将近快一半啊。即卖消费者对农产品的要求愈来愈悬，农民也要不断提升生产的技术。有高科技的帮衬，会当互种出来作物达到更加好的品质，也互农民会当做了更加久长。记者综合报道。若食好食面，会当互人感觉真幸福。台北台中米其林之宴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改伫线顶直播。米其林马宣布讲，明年开始，因要增加台南甲高雄的美食之宴。大火快炒一些功夫，好食的菜就捧出来。台北美福饭店的米芳大菜，将台湾人记忆当中的菜加入新的创意，成做今年度台北台中米其林指南的一星得主。没有想到说会得到1星。这台菜来讲的话，说真的，它也没有什么大菜。那我只是说把传统记忆中阿嬷的味道。把它呈现给所有的客人，那我们更会鞭策自己，将最好的服务跟味道呈现给所有的客人。
台北台中米其林指南今年因为疫情改造线顶直播，其中军品义工连续4年得到米其林3星的肯定。相差所有员工同心合力维持我们这个3星荣誉。在米其林指南当中，台北29间、台中31间星级餐厅入选，连比便当推介甲餐盘推荐餐厅，台北177间、台中69间入选。另外，外界关心米其林的宾馆城市是不是会增加？官方宣布，伫2021年会确保含台南甲高雄2个都市，拓展台湾美食更较多样化吸引力。记者综合报道。9月初一开学，台北市即马针对还未注意封城的老师，已经安排25、26这2天爱做头一档预防城。也毋过，伫学校内底带社团的老师也无通做。台北市是表示讲，因会继续向中央争取。后礼拜3就要开学，台北市25体教育真悬做第2波的预防社。即摆做的除了第1波有注册煞无够长的人，也有新进代课甲实习老师。虽讲时间是真晚开学，不过有老师讲袂感觉真烦恼，就觉得有打至少会有那种保护力。我是觉得还好，就是自己保护措施做好就好。台北市这波注册有8500个人，不过中央敢若配5800人落来。蔡炳坤讲，中央的讲法是注册名单内底已经有人去1922预约啊，但是这也阁需要观察。即使他们有上网去1922去做预约，是不是有接种，我也还没有完全了解，所以必须要看今天接种的情况跟明天接种情况。但是社团老师的部分也阁无法度来做。蔡炳坤讲，会阁再向中央来争取。因为社团是比较。因为那个老师是流通的哈，所以可能需要再从学校这边做比较精准的去调查。如果说还有需要，我们在第3波的时候还会再造册来跟教育部争取。蔡炳坤讲，若是开学迄时阵，因为各种原因，也有老师无做疫苗，学校拢有准备充足的快筛试剂来应用。老师会使伫体检确认阴性了后，入去校园。记者郭宝君、郑派文台北报道。开学了后，接落来中秋嘛，特别到位啊，真侪人会送礼。也毋过民间的庇护工厂是表示讲，今年毋知影敢是疫情的关系，订单有较少，加上有一寡大企业来资本大批大量的，伊是望会当趁即个年节啊，增加一寡收入。有烘焙甲烘饼正销的身心障碍者，伫咧工厂无闲，替大粒月饼抹2折，就是希望把握国内疫情稳定了后的中秋订单。我嘛有拄到，就是企业吼，因为营业额降低，所以今年都无要搁甲阮基金会继续来采买这月饼的部分。阮目前的销售量吼，甲永年的同期比起来，达成率无20%尔。有庇护工厂特别和法国出名的动画小王子合作，希望在疫情期间替人客带来较侪温暖。也有叶子，所以这也有别照的。已经在咧庇护工厂做7年的员工小姨，伊真用心替人客小盖月饼，礼盒也以爱甲希望出发，配合绘本加纸面的插图，也希望提升美气。我嘛希望甲中秋节来的话，我需要很多地带。中秋节算是我们烘焙业的大档，以往都在我们的业绩的全年1/3。今年的中秋买气是比较慢，那我们大概是达到去年业绩的1半。已经带细汉儿烘焙烘饼20多档的基金会表示，疫情互因大量订单配送的成本加一寡考量。不过，因也希望庇护工厂的用心，会当互人客食得安心，也食得温暖。记者民警林小凯台北报道。新竹市最近是甲庇护工厂合作成立自手购物平台，民众会当甲厝内无咧用的、用袂到的，只要是无歹物件，年底进前拢会使摕去交换，甲大家小宝，互会当用的物件继续使用。大家厝内一定有用袂到的物件，这时阵留落来嘛毋是，等掉佫感觉真拍算。新竹市环保局最近甲庇护工厂合作，鼓励民众伫年底进前。把厝内罕得使用的物件摕出来，用交换的方式，互资源会使再利用。我觉得很好啊，就是鼓励大家做环保的那种精神啊。很多东西要惜物的角度来看呢，我们如果能够让这个物资能够更充分被运用，然后延长它可能使用的寿命。环保局提醒，要摕来交换的物件，
必须8成新以上，尤其电器用品爱使正常使用，而且先做好清洁，安尼才会使互交换平台发挥上大的功能。鼓励民众把这个家里用不到的二手物资，但是它是8、9成新、功能完好的，就是可以希望透过不要浪费的这个部分，我们是把二手物资做一个传承的动作。透过二手交换平台，希望民众会使更加珍惜地球资源，减少粪扫，做伙保护环境。记者对君和新竹报道。有保育人员伫东非的国家塞西尔一座岛屿，翕到一只大只的象龟在食鸟仔。这龟在扫动作真慢，不过这只龟是掠鸟仔、拆食萝卜，过程拢互翕起来，这是真罕看的，所以科学家看到画面嘛错一条。一只正大只的象龟慢慢爬向一只细只燕鸥，一只细只燕鸥一直拍石膏，一直叫，燕龟尾也是被夹着头，和这只绿龟食的巴肚内。I said, guys, look at these tortoise is doing something strange. 保育人员去年伫东非塞西尔的弗雷格特岛翕到这只亚达拉伯绿龟掠细只鸟仔也惊一个，因为科学界普遍拢认为绿龟主要是食菜。三不过是会食一寡烂去的肉，也毋过被挑工去掠动物食。这段画面改变大家的想法。It seems to be an aggressive action, and it seems to be deliberate. There's nothing very casual about this. So that all adds up to a tortoise that's done this before. 研究人员将这种行为叫做慢速拍拉。因讲，细只燕鸥自树仔顶的鸟兽落落来了，伊的本能认为地面真危险。所以就算是看到危险也无愿意离开树下，才互象龟掠去食。And I suspect what we're seeing is something that used to occur in the past, but no human has seen for 200 years. 科学家讲，有可能过去绿龟就掠鸟仔食，只是人类的入侵、生态改变影响绿龟的行为。目前，弗里格特岛顶头有超过300只亚达拉伯绿龟，26万只海鸟。研究人员打算要加强观察，希望更加了解绿龟拍拉的行为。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辑。乌克兰进前是公开一座伫车路米这个所在的核燃料储存设施，目前正在测试，日后会当专工摕来放用过的核燃料，安尼就唔免搁开钱，拜托别个国家处理。乌克兰的核能处理出现新的希望，在切诺比一座集中式用过的核子燃料储存设施，第一摆伫媒体头前出来，未来会用来放使用过的核燃料。Введенням цієї технології, цього об'єкту, звільняємось від залежності від інших держав по роботі з відпрацьованим ядерним паливом. Б. Ми залучаємо вітчизняних виробників і на проєктування, і на експлуатацію, і на будівництво вони були залучені. 这代表未来乌克兰免每一年开2亿美金，最后恐惊有17亿美金的费用，去委托俄罗斯运输甲处理用过的核子燃料。建设主要技术来自美国霍尔泰克国际能源公司。乌克兰已经向前买90座储存桶来放核燃料。 Передача технології буде проводитися, зараз вона стартує, вона буде проводитися наступних 2-3 роки. Після цього ми будемо в змозі самі виробляти повністю всі обладнання додаткове, яке необхідно для того, щоб встановити нові контейнери сюди на Україну. Самі контейнери не потребують якогось обслуговування з боку Холтика. Це буде виконувати цю роботу наш персонал, який тут буде отримувати відповідну ліцензію. 我伫1986年发生严重核灾切诺比，如今正做放核燃料地点，特别有意义。目前设施还在测试阶段，未来启用了后，由乌克兰军队驻守，严格控管人员出入。公司新闻林浩如编辑。天气报道在今仔日过到了后，各地落西北雨。 中昼天气真烧热，若明仔载开始水气会较减少，所以天气会搁较暗有热。乡亲爱会记得加啉水，唔通着衫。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4度。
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外岛的温度是26度至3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第几台早起新闻，我是柯香珠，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